夜曲乱不乱？我玄明二老说的算。老规矩，开局先给小凯凯一个下马威，把蓝把子勾出来，红把子也勾出来。夜曲针对小凯凯大战正式开始。哟呵，这个不怕死的嫦娥看到我俩还敢上来，那就尝尝 V12 双涡轮增压吸套餐，回家洗洗睡吧。小凯凯想跑，头都给你扇歪，夺命钩一屁送走，跑到草丛里也没用，自动导航钩过来领你的 V12 双涡轮增压吸大动脉套餐，回家挂机吧。小凯凯在哪里，我玄明二老就在哪里。夺命钩 V12 双涡轮增压吸大动脉套餐。野区待不下，上路也待不下，下路你以为就可以高枕无忧了吗？让我玄明二老吸一吸吧，吸吸更健康。哟呵，那就让你跑100米，再让你吃我一个夺命导航钩，一屁送走。我他妈心态崩了呀。